众所周知，米哈游最喜欢闷声放大招，而今天他又来了。根据玩手发布的最新公告，崩坏星穹铁道成功拿下了版号，并且从星穹铁道一次和二次的玩家反馈中了解到，原一次大部分的玩家都觉得游戏以大回合制手游标准，进去再修复几个 bug 就可以草莓上市。但米哈游并不这么认为，二话不说直接就推翻重做，并在二次里加入了超多新内容，这也让前一次的玩家都惊不寒啊。可以看出，米哈游对美术的提升远不单只是画质，对细节的打磨更是超乎想象。这些细节，小了角色的表情、说话的口型，更是小了服饰材质的质感、头发质感的透明度，甚至一个路人 NPC 都会唱着 rap。 The wind, silvery light, hold on to sanity, keep up the fight, now the blizzard descends, I start to close the voices of family lost to the snow. Another Bella Bug night, the hate the lies just can't hide, yeah. 可以说是突破了业界的水平，就连金摇杆奖最受玩家期待的提名列都有星穹铁道。你有病！要知道，他们平时只给主机游戏颁奖，这不愧是一款超过400人的团队制作的回合制游戏。米氏工业真是恐怖如此。再回看近几年国内回合制手游的现状，用班主任的话来说，就是进步空间很大，整个品类摆放的现状十分明显，以至于一提到回合制游戏，许多人下意识的就会想到换皮圈钱。但现在终于有一款国产直播站了出来，星穹铁道冲破了传统大神的垄断，并打破了现状，也难怪参与一次二次的玩家纷纷好评，甚至有玩家直呼拿走我的钱。究竟一款游戏要多么成功才能让全世界玩家都为之侧目？我都已经忍不住想要看到国内厂商开卷了。每个角色都是专属定制的，等到三次正式开启，阿秋我表示该不会又是游戏史上最黑暗的一天吧。